个做的，做得拿起来补。不过大家的切，没有办法好留天然嘅毛，里头又有马该收脏了。哇，又会多又会凉酸，连喷枪都拿出来呢。点不该发通啊，是动精彩哦，绝对唔好变过哦。唔单将安用，点不你还会教大家调色做起，看如何清楚是天然气，系咪冻浆呢？阿轩，你这张桌子掉漆掉的真严重。对啊，不然怎么会请你来这边帮我喷漆啊？经过本大师的上漆，保证你用到毕业不会褪色。你到底会不会啊？真的啦，让开让开。你有啥对做法干啊？什么口味呢？我在帮他桌子上漆啊。上漆？你用什么上？油漆瓶最方便。喷漆？哦，还让你懂，牙不好，我用牙，看到吗？牙膏会不会笑死人啊？什么牙膏不是货，这个是天然漆耶！你当初这个用到什么时候？他国中毕业都不会掉漆。国中毕业，我跟你讲，用这个天然漆哦，你涂上去哦，可以用他的孙子，等到他孙子来用这张桌子，用到他孙子国中毕业都不会掉漆。真的还假的？有没有骗我啊？不信哦，不信哦，不信嘛？不信啊？那你就有看 VCR 哦。今不呢，会来到玻璃一间动有名嘅岭南天然气博物馆。馆地度记录台湾天然气业对苗栗通路晒到玻璃，还个发展东风港嘅历史哦。听讲啊，做天然气业嘅人有700位行业咯。呀哈，俺就叫下来看啊，天然气按样嚟做哦。也个通常呢，也都割切的吼，然后去树皮划破，流出来汁都按作为讲的切的，哦，然后也先是做一张割切的通常。台湾嘅天然气，但是係日本视为传入来嘅安南技术。呀哈，虽然头嘅示范割切，不过啊，割切最好嘅时间其实係头半夜嘅哦。因为日石头切树本日头一走，天然就较少。不说啊，青龙都会高人日夜变多嘅日嚟哦。装载下来嘅天然气含做生气，加工之前要先捞擦子底睇嘅，生气係講讀到空氣就會開始轉色了。大家看啊，一下嘅天，回光嘅生氣就變做橙紅色了呢。係講冰下久掉嘅就會硬化轉無色咯。沙丁老李擦子用嘅布誒，從油桶底度拿出來扭走去，布誒愛浸油，係會加強佢嘅韌性，安樣就做得用hand啊倒擺，然後有力槍來，呀哈，俺就會開始力氣了。師傅頭力氣嘅高長地度，佢會動些新生意，一系列都唔限定打爽。師傅講啊，安樣認真嘅精神係佢哋推推相傳嘅哦。沙丁上次聽聽嘅理出來咧，師傅又拿出一隻병誒，大家是冇看佢舞蹈滴答，也啲병誒啊，唔但將充滿天然氣嘅資源，咪天天做事做嘅心思熱咧呢。老李好嘅上次當日書童地度理出來嘅破，師傅講還做得做很肉誒。沙丁來到剪紙室。因為拿生氣加工做剪紙漆，也就會縮漆。剪紙嘅方法就會用太極去硬掉，韓國點天賦來增加維度，所以就會客家整法。到半透明嘅前架比賽，按樣就做得用了。剪紙漆係講解顏料，還做得做彩筆漆條哦。天然氣最重要嘅呀。就會佢唔但將好看，還那耐用誒。應該做起專家，唔但將東山芒保存自己文化，還那老天然氣嘅好處，
对生活用品制度发展到艺术嘅层面哦。看到吗？要相信你嘛？相信。那姐姐说的天然气真好用啊，用到你孙子来用都不会退耶，真是好。什么东西？啊？你们讲什么？在讲什么？哦，没有啦，刚才他们两个在外面喷漆啊，我就介绍他们用天然气。你们都不知道天然气是什么，对不对？不知道。好，那我们就请李老师来帮我们介绍天然气到底是什么，好不好？好。欢迎李老师。看我吗？哦，李老师，你怎么从这边出来？我早就开始在准备天然气了啊。哦，老师你很认真哎，准备到满脸都是天然气呢。哦，有，因为要准备做实验啊。哦，同好有观众嘛，老师多认真啊，这满脸都是天然气，像花猫一样哎。我们再给老师一次掌声好不好？好。哎，老师，你的脸怎么这么快？哇，先生啊，唔免太生气咧啦。诶，家家数控家讲天然气有乜嘅奇妙嘅功用啊？人家家来看下哦。准备几条嘅领果，等等就来进行根本人家第一张实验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做抗氧化的实验。抗氧化。空氧化啦。不需要吧？姐姐，你比较需要啦。我开玩笑，我哪有需要？其实是老师需要。我很需要，我很需要。啊，扯太远了。老师，我们这抗氧化实验到底要怎么做呢？我们其实抗氧化实验，我们一直在介绍，今天要介绍天然气。好，那天然气它有两个功用，一个是涂在木头上面，它可以隔绝空气。好，第二个功用就是它抗氧化。准备天然气、盐水，诶，还有维他命 C 耶。维他命 C 唔系增加抵抗力咩？老抗氧化有冇个关系呢？那维他命 C 呢？我们来做个实验，这里有碘酒，然后我把它滴下去。老师，为什么我们要用盐水跟维他命 C 啊？盐水可以隔绝空气，维他命 C 它有抗氧化的作用。氧化就是东西跟空气都氧结合就氧化。比如说我们刚才讲到皮肤，对不对？皮肤跟空气氧化，所以你才会变成细胞会老化。哦，那如果把它隔绝掉，你就比较不会老化了。比如说像诗锦姐姐，她是有时候会涂隔离霜啊，涂怎样，她皮肤就比较白啊。哎，大家了解吗？我没有涂，没有了。好，老师，接下来呢？好，那现在我们把碘酒加进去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变成棕色的哈。那我现在把这个维他命 C 加进去，同学猜它会变怎样？会变色吗？变淡了，发现什么？变淡了。你看，哎，颜色不见了，颜色不见了，对不对？老师你在变魔术吗？对啊。是嘅呐，其实唔系身上变魔术啦，係因为维他命 C 有动强嘅万年力，滴入落进去嘅时节，碘分子就会变做某些嘅碘离子，故所水将会转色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可以证明维他命 C 有什么？抗氧化，抗氧化。好，那这个盐水呢？路边在我们在卖苹果的时候，是把盐水浸到盐水，它就比较不会怎样？不会变色，哎，不会变色哈。好，那同学要不要来做苹果的实验呢？好，老师说我要切苹果喽。对。那我可以偷吃吗？可以。啊，真的。也係老蘋果切做4粒，一粒嘛該滷唔過，另外3粒啊，分別高天然氣、鹽水，還有維他命 C。大家同看啊，蘋果青味會變做嘛該用嘅咧？答案公布了，3點鐘過後啊，4粒蘋果分別有寥寥嘅變化了。不過天然氣嘅效果所能用嘅呢？為到本大家還那清楚嘅實驗，應對天然氣好睇細膩來做記錄。老蘋果切做2塊，其中一塊功能天然氣，另外一塊是嘛該滷毛一個。按照下來看啊，用嘅環境條件下，2塊蘋果頭也細膩，會有嘛該變化哦。哇，很神奇哦！冇個天然氣嘅蘋果見來見色，個天然氣嘅蘋果受到充分嘅保護，
水分都无乜嘅流停呢。做得啲啊，天然气同时有抗氧化嘅效果哦。通过抗氧化嘅功用之後，撒下來，然後會進行乜嘅聲音呢？头白啊，你木卡跟家具啊，还有一些器皿啊，为什么要涂上天然漆吗？不知道。哦，唔知哦。其实呢，它涂上天然漆之后呢，就可以用得更久喽。就像刚刚我们的课桌椅一样啊，对不对？孙子都可以用哦，用的时候，而且它的漆还是完整的。那为什么它可以用得比较久呢？这就跟它的耐酸跟耐碱有关喽。老师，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实验是不是跟耐酸耐碱有关呢？对啊，我们就来做耐酸跟耐碱的实验。我这边有4罐，好，第一罐这个叫做碳酸氢钠，它是一个碱性的东西。第二个是氢氧化钠，它是强碱。第三个这个是盐酸，它也是强酸。第4个是醋酸，它是弱酸。思琪，你来猜猜看，哪一个是涂天然漆，哪一个是涂化学漆？好，简单，我一定知道，这一个一定是没有涂的嘛，对不对？很聪明啊！哇咧，司機啊，無過嘅當然咩好睇，唔過唔條看咯，那我兩隻有4個字嘅竹簽嘅，搶看我標準經東南搬出來呢，唔過嘅抗酸鹼又有乜嘅檢查呢？当然，我们把它每一个东西都把它放一根，等一下我们来看看它会有什么变化。度搭中化學藥劑地度有標3支竹簽嘅，其中2支分別是天然氣和化學氣。叫下來看啦，請問係哪一種竹簽嘅？卡咩樣強酸和強鹼嘅考驗麼？冇事氣嘅竹簽嘅，你看會到細長長嘅，不過個天然氣和化學氣嘅，看起來都冇乜嘅影響嘅。天然氣和化學氣真正嘅檢查要到哪呢？不怕碱，不怕酸，还不怕什么？不怕咸。不怕咸，我还不怕胖嘞，我又不是讲吃的。哇咧咧，同學啊，冇個教嘅啦，看作當白學家課，日下會對天然氣和化學氣進行耐小實驗喲。不是，我好了，对，还是交给你来考哈。好，那同学我们来看哦，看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来看化学漆的耐热实验。好，我把它靠近。化学漆。同学有没有看到有冒烟，还有着火的现象？有一点变黑啊。变黑哈，还有着火哈。好，再来我们看天然漆哈。你看天然漆，它的热量会散掉。老师，这个天然气好像可以烧比较久。对啊，你看天然气比较耐热哈，你看都不会着火，化学气会着火。再我们来看没有涂的，你看马上变黑了哈，所以没有涂的木材马上变黑，马上着火，所以天然气耐热效果是比化学气好，化学气又比没有涂的时候好，所以我们的天然气它不仅是耐酸、耐碱又耐热。經過一3隻實驗，大家做得知啊，天然氣唔單將做得抗氧化、耐酸鹼，還做得耐高溫呢。不過實驗還冇錯咯，接下來啊，就會用顯微鏡來看啊，天然氣地度所能上到樣嘅哦。哇，老師，天然氣也可以微觀哦？當然咯，同學有用過顯微鏡嗎？有。用顯微鏡哈，來第7哈，第1晚我們來觀察哦。到顯微鏡底下，發現到天然氣分子較細粒，沒較散。不錯啊，破高溫之下，分散熱量嘅效果較好。
不过发好气分子如果一团一团的，热量就看不会散开了。然后你们知道吗？那个漆啊，除了可以用在家具，还有一些瓷器上面之外呢，它也可以表现在艺术上哦。艺术什么艺术？什么艺术？你们有没有看到桌上很多彩色的粘土？有。猜猜看是要做什么用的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哦。好，你们看，诗颖姐姐手上这个，三角形。这个就是漆雕，它的素材，其中一部分哦。特别的地方不是在这一面，是在这一面，有看到？一层一层的。一层一层，你们现在看到几层7层。？Oh no no！我跟你们说哦，涂一层漆，它的厚度是40微米，40微米就是4/1000公分。然后呢，姐姐手上这一个，它大概有，来量一下，它大概有0.8公分。所以你们说，是大概有几层？冇错，用宝石镜来看嘅世界，的确看得出搭层色度其实都含有众多层次哦。200层嘅漆是每1年就做得出嘅呢，师傅漆一摆就会帮佢凿一摆，这样做得漆下年多。你说啊，200层嘅漆，係要用200年客家嘅时间这样做的咯。好，桌上有很多彩色的粘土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没有那么多漆可以来体验啊，那我们就用粘土来做漆雕。所以我们现在就一起来体验漆雕的乐趣，好不好？好。呢度体验漆雕嘅乐趣，涂好入去3手，然后入奶贴过来。不过贴入奶嘅时就要注意哦，搭层嘅入奶是冇贴上盘，睇冇啊，要留佢抗平是冇按规则嘅哦。有看到冇？也很爱做的哦。漆雕的乐趣，一层一层，看到吗？20层。涂好老贴好嘅入奶处理抗平，味道冇一束嘅时间，大家是罗心百度来设计自家嘅作品呢。如果也嘅时间，大家应该喊那 TV 度，要做一只漆雕，实在多么简单呢。完成了，大家3忙做出来嘅成果，就到舞台当中东西点出来哟。老师，我刚刚带同学呢都做了漆雕的体验，可是我有个疑问啊，漆雕氧化之后就是就是黑色，生漆氧化之后就是黑的嘛？对。可是为什么这个漆雕上面有这么多颜色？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一罐是生漆，它这样看起来黑色，对不对？老师把它搅一下，你看变成什么色？哦，乳白色，对不对？颜色变淡好多。这边乳白色，所以它刚开始它真正的颜色就是乳白色，然后后来慢慢的氧化就变成黑色。然后看到前面这些东西吗？有。就是加了不同的东西，再去搅拌8个小时，就可以变成精致漆。8个小时啊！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是什么颜色？这个是氯化亚铁，对。然后我们把它加的这个叫做去光水，去光水的成分就是丙酮，还有甲醇。所以它那个丙酮是有机溶剂，它把这个混在一起，再加上生漆，3种混在一起就变这个颜色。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颜色，沾一下，黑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是黑漆。第二个就是把这个叫做亚甲蓝，再加去光水，再加生漆，就变成这个颜色。各位观众，涂硫化铁之后，生漆加入除光水然后阿加土蓝，又会变做马个色呢？同学，它是什么色？蓝绿色哦，蓝色蓝绿色，很受争议。它是亚甲蓝也有铜离子，铜离子是蓝绿色。哇，很神奇呢！接下来呀，用啲泡泡咩做嚟调色咯。当然还有从头看得到嘅用黄老朱砂，调皮过后啊，就变做黄色老肤色嘞。按哟，用主香调出5种色咯。老师，你现在既然跟我们介绍这么多颜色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可不可以让同学啊一起来着色？好，那同学，我们这边有拼图啊，你可以把它拼出来。那同学你自己挑，你要漆什么颜色，好不好？好。那同学自己来挑。好，自己动手。
哪一个话题？冲大家按三盲头嘅从新冠头度嘅母诶，呢个啊就会有完成基本一次霓虹发通，亲身体验是天然气。看佢哋按认真嘅表情，听从当上嘅夹夹来是天然气吼。多钱？一段时间过后，大家嘅母诶都已经调好了呢，沙丁就会开始试气了。不过另外一方面，应该事情像骨头麻烦了。同学又开始上气了，哈哈，我的老骨头还折痛，怎么办？事情啊，急係急，唔要冇按出路，佢強量都存骨頭嘅呢。不過大家試氣過後，再個看我部嘅天使，根本你係樂意呢，然後一定佢就將會走啊。唔是笑啦，按用識到特別嘅天使，對天然氣來講啊，其實係同好嘅哦。大家啲係用嘅冇啊？天然氣愛透高溫到高濕度嘅環境下才會走。因為啊，天然氣之度有氣氛、氣酶也啲物質。氣酶就像係酵素，佢會促進氣氛，它叫氧化了氣合。氣味咧，氣就會它叫硬化了。同學情書是天然氣嘅作品做好了呢，大家看啊，係咪動槍正經嘅啊？經過幾年嘅實驗發通，相信大家唔單止對天然氣，也給老客家動有關係嘅產業有較了解咧。喺那個天然氣嘅發通地度，提及到天然氣唔單止係伊個產業，係那係伊個充滿智慧啦文化嘅重要傳承咯。